嗨，大家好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思源老师的教学频道。今天我们要来介绍的是一元一次方程式的应用。在上一个单元呢，我们已经介绍了一元一次方程式的解法。现在我们要利用那些解法来去解决我们生活中所遇到的问题。首先很简单，一元一次方程式的应用有3个步骤。第一个步骤去假设未知数，第二个步骤借由题目的条件去解方程式，第3个步骤就是检查是否符合题意，在这边。好，今天老师带大家来解3个问题，去熟悉一元一次方程式的应用。首先第一题的问题是连续3个偶数的和，它们3个偶数加起来是210，请问这3个偶数分别是多少？很简单的，我们先假设最小的那位偶数是 x， 比它大的下一位偶数是多少呢？就是 x 加2，再比它大一位，再比 x 加2大一位的偶数是多少？是 x 加4。这3位连续偶数的和要等于210。借由这个条件，我们就可以列出方程式 x 加上 x 加2加上 x 加4，它们的和等于210。下一个步骤，我们就是要解方程式，解出 x 等于多少？ x 加 x 加 x， 所以是 3x 加上2、4、6会等于210。为了消掉6，我们两边共一起减掉6， 3x 就等于204。消掉3，得到 x。所以我们要两边共除以3，x 就等于68。所以我们得到的答案是什么？答案是3个连续偶数分别是68加2就是70，68加4 72。这3位连续偶数的和，它们加起来会等于210。好，这边告诉大家一个小诀窍，我们可不可以把我们假设的 x 放在中间那一位呢？可以的。我们现在假设 x 是中间那一位偶数，下一位是 x 加2，前一位是多少？前一位是 x 减2。一样，连续3位偶数的和等于210，所以我们这边就可以变成 x 减2加上 x 加上 x 加2，它们的和等于210，这样更简单求了。为什么？一样的，我们3个 x 相加等于 3x 减2加2，刚好消掉 3x 会等于等号右边的210。消掉3，两边共除以3，x 70，是不是快多了 ？x 等于70是我们中间的，它下一位是72，前一位偶数是68，得到的答案是一样的。好，接下来我们看第2题。来，第2题的题目有点复杂，我先念过一遍。第2题的题目是：现在假设我们现在有一杯有柳橙汁，小明他早上喝了1/4杯柳橙汁，下午他喝掉了早上所喝掉剩下来的2/3，比早上所剩下来的2/3还要再少100 cc。到了晚上，
柳橙汁最后剩下了500 CC， 请问一开始的柳橙汁有多少 CC？ 好，借由条件，我们可以先假设一开始柳橙汁有 x cc， 假设 x cc， 我们上午喝掉了多少？上午喝掉了1/4的柳橙汁，所以上午喝掉了1/4的柳橙汁，所以剩下多少？剩下3/4的柳橙汁。好，上午喝完了，下午喝掉多少？下午喝掉的是上午所喝剩下的2/3，还要再少100 CC。下午比上午喝掉的2/3还要再少100 CC， 所以下午喝掉的是上午喝剩下来的3/4x， 比它剩下来的2/3还要少100 CC， 所以我们这边要加括弧少100 CC。这个就是我们下午喝掉的。到了晚上，最后剩下的是500 CC。好，题目就给我们这样子，我们要求出我们一开始柳橙汁总共有多少 CC。借由题目，我们就可以列出我们的方程式。怎么列呢？我们就可以想说，我们原本有 x cc， 上午喝掉了1/4，所以我们是减掉了1/4 x， 再减掉下午喝掉的这一串，最后会等于我们剩下来的500 CC。好，列成方程式就是长起来像这样子 ，x 减掉上午喝掉的是多少？1/4 x， 再去减掉下午喝掉的3/4 x 乘以2/3减100，全部的减掉上午喝掉的，减掉下午喝掉的，最后会剩下等于500 CC。于是我们的方程式就列出来了。再来就是要如何解方程式。解方程式不用急，我们一起来看。x 减掉1/4 x 等于3/4 x， 这边一样减掉。好，括弧里面4/3 x 乘以2/3，我们3跟3可以约分，2跟4可以约分，所以我们里面剩下多少？里面剩下1/2的 x， 一样减掉100等于500。我们把括弧拆掉，4/3的 x 减掉1/2的 x， 这边要小心哦，负得正，所以这边是加100等于500。好，我们起来这边看，4/3 x 减掉1/2 x 等于1/4的 x 加上100等于500，消掉100，所以是两边同时减掉100。1/4的 x 就等于400。再为了消掉1/4，两边一起乘以4，等号两边一起乘以4 ，x 就会等于1600。x 是什么 ？x 就是我们一开始假设柳橙汁有多少 CC， 所以我们的 x 1600就是我们的答案。好，接下来讲解第3题，最后一题。
来，最后一题是有关距离、速率、时间的题目。我先把题目念过一遍。现在小英去爬山，它上山的速率平均是每小时爬2公里，下山速率是每小时爬4公里。现在我们知道小英从上去到下来，总共花了6个小时。请问这座山有多高？好，借由题目，我们知道上去再下来，上去的距离跟下来的距离是一样的。我们假设成我们要求的山的高度是 x。好，小英上山的上去的速率是每小时走2公里。2公里每小时。下山比较轻松，下山是每小时走4公里。那题目最后有说到，上去加下来总共花的时间，一共花了6个小时。然后请问这座山有多高？好，我们先来看一下距离这个公式，距离会等于我们的速率乘以时间。我们现在知道上去的速率是这样，下去的速率是这样。我们现在总共花了6个小时，我们就可以分别来看，我们上去花了多少时间，加上我们下来花了多少时间，两个相加起来会等于6小时。所以我们这边可以先看成我们要求的是这个时间，所以我们把速度除过来，距离除以速度会等时间。好，我们知道我们的时间怎么求了，我们的时间就等于距离乘以速率。所以我们上去花的时间等于多少？上去我们距离是多少 ？x 高 x 除以我们上去的速率2，x 除以2，这是上去所花的时间，加上我们下来花的时间，一样，下来的距离一样是 x， 除以我们下来的速率是多少？下来的速率是4。两个加起来总共花了多少时间？总共花了6个小时，所以是 x 除以2加上 x 除以4会等于6。好，列出方程式了。接下来我们要解方程式，两边共同一起乘以4，所以是2x 加上 x 等于24。2x 加 x 等于3，x 等于24。消掉3，两边一起除以3，x 就等于8。x 是什么 ？x 就是我们要求的山的高度。这样子我们答案就出来了。